我就是先把人找到，找到之后再去，对，先把最后一哎，兄弟们，对，我操，这是潜伏啊！我操，对，找了，你说，不行啊，行，他们能顶得上来。走。这图感觉没什么地方躲的呀，秀啊！这张图只有秀。他们集装箱有。我来吧，全部我来吧，集装箱都是垃圾。集装箱有。集装箱有一个。我看我能够过不来，他过不来，投你追他，投你。你看他去哪？你看他去哪？丢人了。没，摸完一个，然后他飞一个。这个丢了，还有个呢，丢了一个呀！我去我们家看，丢了一个，先把那个锁了，关门。丢了，找。我们家没找到人啊！哎，没招了，我操！我们家那个车后面找过了吗，大哥？那个车后面看过了。那个躲着打车。没有啊。好，不对劲，我再回家找。他找到什么点了？我们家小心。家我没有啊，看过了。再找。再找，我也在找，没有啊，我上那个上面。中间。哎，走，大头的。水里，他在水里，是吧？我站了。哎呀，哎，还给他们看到我，那我刚刚是没看到你，但是我要搜的。去两个吧，集装箱去两个秀的吧，我去。他是藏在水里这个箱子后面了吗？大哥，这个上面，这个上面。你们早点吧，你们早点。那第二时间过来的，第一时间我没看到。你们早点，我跟宝宝，我们两个去。没什么地方藏啊，逃。没有，这人秀了。嗯。走。集装箱，如果有人的话，我去抓吧。哎，水里一个，去我们家确认。水里一个，去我们家。这边小箱子有两个，小西装。两个。丢了一个。丢了一个，我在追阿肯。丢一个，我操！又丢了一个。刚才我们家去一个，你们看到了吗？是水里的。我大哥，水里死了呀！我水里我逮的这个，我现在回家找。我这里两个。哎呦！会藏啊，老三。没有啊，没找到啊。你家没有？他们家没。他家屋子那一块呢？他家没收。他家屋子那一块收了吗？他家水里的屋子。我看一看，中门里，我看到了。追着他。